鞋修为什么让人讨厌？因为他们太能省钱了呀！610吨的柴火不舍得买，就在小区绿化带溜达一下，捡来的柴就能烧好几天。有了柴火不能没有灶，他就拿了几个盆子，把大盆底部切掉，小盆打几圈孔，再两扣在一起，就是个烤火盆。过年还可以烧个鸡毛。他又捡来油漆桶和烧水壶，把桶底部切个洞，水壶底部打些孔，壶身再打几圈孔，再两倒扣过来对进去，就是一个气化炉。烧个排骨也是相当哇塞。他又捡来一个烧水壶和一个1升的啤酒罐，大小刚刚好，侧面打上进气口，底部也不落下。再用吃奶的力对进去，就成了一个火力强劲的2次进气气化。结果很快就烧穿了，所以又准备了2个灭火器，把大的切断，再把小的打上2次进气口作为内胆，两连接在一起，就是个1年半载也烧不坏的猛火炉子。真是居家露营的烹饪好搭档，干脆捡垃圾为生吧。